大家好，我是仙游居士，这次带大家去西湖边的另一处美景玉湖湾，它就在之前去过的太子湾附近。在湖跑路上拐进三台山路，你会先路过湖边的一处小水湾，这里叫淡泊青云，有一座房子连着小水廊。再往前走一点，这个大水湾就是玉湖湾了。你可以在这座连着小亭子的水廊上欣赏对面的霁虹桥。你还可以欣赏这里经过的小船，这里的角度是非常漂亮的。然后再从几片树林里穿过去，绕到霁虹桥上。慢慢走在这座长长的水廊上，停下的时候还可以观看水里荷叶下的锦鲤。从空中俯瞰玉湖湾的水，呈现出蓝绿色。一些小船稀稀落落从北侧飘摇而来，它们从玉湖湾穿过阳光堤，最后滑进西湖里。你可以沿着玉湖湾向北侧的水流与船的方向逆流而上，一边欣赏美景，一边观看往来的船只。你可以一直走到北面的乌龟潭。另外，玉湖湾西侧有一座武状元坊，本是南宋武状元刘碧芳所立，现在这座牌坊是近代重修的，用于反映西湖古代科举文化。这样绕了一圈后，你就可以结束今天的行程了。